经过我们对摧毁三体星系的光粒的研究，得出了如下结论：光粒的体积极小，我们无法直接观察到，但由于它的速度极快，在与星际空间的稀薄原子和尘埃的碰撞中，会发出强烈辐射，而这种辐射是能够被观测到的。从目前能够观测到光粒辐射的最远距离估算，如果太阳系遭受光粒攻击，光粒发出的辐射将先于光粒24小时到达太阳系，这就为我们提供了预警时间。因此，联合国和舰队国际决定在太空中建立35个观测单元，组成太阳系预警系统，从所有方向密切监视太空中的光粒辐射。三体宇宙授权，刘慈欣原著，喜马拉雅出品，729声工厂制作，《三体》广播剧最终季第5集《光粒警报》。记录，这里是太阳系预警系统1号观测单元，现在开始调试透镜组。其实，这里就是70多年前的格林菲兹罗观测站。正是这个观测站首先发现了水滴。现在，观测站仍然位于小行星带外侧的太空中，只是设备都进行了更新。一排悬浮在太空中的透镜组延绵25千米。观测站位于透镜组的末端，是一个仅容纳2人的小型空间站。观测站中的常驻人员仍然是军人与学者的组合，前者负责预警观测，后者从事天文学和宇宙学研究。因此，3个世纪前开始的林格博士和菲兹罗将军之间因为观测时间而发生的争执，也延续了下来。天哪，瓦西里，你看到了吗？这可是47光年外的恒星图像，看上去也就和乒乓球差不多嘛，也看不清什么细节。你懂什么呀？以前的天文望远镜在观察太阳系外的恒星时，只能看到一个亮点。咱们的超级望远镜能看到这么大，已经是划时代了。天文学从此摘出了白内障。维纳尔，你应该明白我们的身份是前哨哨兵。在过去的时代，我们应该是站在边境线的木头岗亭上，周围是没有人烟的戈壁或者雪原，我们要在寒风中看着敌国的方向。一旦发现地平线上的坦克或者骑兵，就要打电话或点狼烟通知后方说敌人要入侵了。你一定要找到这种哨兵的感觉，别总把这当天文台。上面说的24小时预警只是理想情况，万一和三体世界一样，光粒是从近距离的飞船上发射的，那就几乎没有预警的时间了。而且如果真发现了光粒，我觉得不发警报可能是更好的选择，反正也没什么用。怎么能这么说？本来嘛，在不知不觉中突然完蛋才是一种幸运，你却又要把几十亿人折磨24小时，这简直是反人类罪。要是那样，我们俩岂不是成了最不幸的？这里是总参谋部1号观测单元，请调整望远镜方向，对三体星系进行观测。收到。正好，我也想看看那里什么样了。看到了。在望远镜的原始视野中，三体星系只是太空背景上的一小片白色，像夜空中的一片羽毛。但图像经过处理、放大至全屏后，便显现出一片壮丽的星云。恒星爆发已经7年，现在看到的是爆发后3年的景象。
星云由凌厉的放射状，渐渐变成了一片柔和模糊的云团，显示出清晰精致的螺旋状。在星云上方，还可以看到另外2颗恒星，其中一颗显示出圆盘形状，另一颗只是更远处的一个光点。这回是稳定的双星系统了，三体人的梦想实现了。但那里已经不适合生命生存了。他可真是毒辣呀！谁毒辣？发射光粒的文明，他只摧毁了3星中的1颗，那可不是因为经济实惠。你看，星云物质正在不断被恒星吸收，这个过程会产生巨量的强辐射。现在的三体星系已经成了辐射的熔炉。这片星云之所以那么亮，就是因为强辐射的激发，简直就是一片死亡地狱啊！这倒让我想起了峨眉山的云海，那是中国的一座山，在山的顶上看月亮，是最美的景致。我去的那天夜里，山下全是云海，望不到边儿，被上空的满月照着，一片银色，很像现在看到的样子。其实吧，从科学角度讲，毁灭这个词也并不准确。他们没有真正毁掉什么，也没有灭掉什么，物质总量一点不少，都还在，角动量也还在，只是物质的组合方式变了变，像一副扑克牌，仅仅是重洗了而已。可生命是一手同花顺，一洗，什么都没了。你看，那是什么？天啊！立刻报告。程总，今天非常高兴，您可以来到星环集团。是啊，我们一直都很想见你一面。说真的，当初我加入星环公司，就是因为知道这公司是您的。真的很不好意思，之前从来没有来过，也一直没有怎么参与过公司的事务。要不是有 IAA 和你们这些高层，星环集团也不会有今天的成就。这是我们应该做的。现在星环集团承包了很多掩体工程的项目，我相信集团的未来会越来越好的。谢谢你们今天跟我介绍了那么多集团的事。应该的，应该的。不要客气。好了，今天的见面会就开到这儿。我和程董事长还有事要谈，你们先去忙吧。好的，艾总，好的，艾总。程鑫，公司开了这么多年，你才第一次来，哪儿像个董事长啊？因为我觉得这里根本不属于我，我只拥有那颗恒星，至于它带来的财富是属于社会的。那你今天怎么来啦？你应该能猜到吧？除了掩体计划，我觉得星环还可以为人类的未来做一些事。那天你也听到了。在这个黑域里，如果光都出不去，那就什么都出不去。这个星系将变成一个绝对封闭的世界。对于宇宙的其他部分来说，这样的世界倒是绝对安全。哎呀，我不喜欢黑域，我觉得那应该叫黑幕，自掘坟墓。我不这样想，在我的那个时代，地球与宇宙就是隔绝的，人们都在地上生活，一生都很少向星空看几眼。再往前的时代更是那样，之前的人们已经这样过了5000年的日子，你不能说那样就不是生活。其实现在太阳系基本也是与宇宙隔绝的，真正在外太空的也就那2艘飞船上的1000多人。可我感觉与星空隔开，梦就没有了。怎么会呢？古代也有幸福和快乐，那时的梦也不比现在少啊。再说在黑域中，星空还是能看得见的，只不过谁知是什么样子。不过其实我自己也不喜欢黑域。我知道你不喜欢。我喜欢光速飞船。
我们都喜欢光速飞船，星环公司应该造光速飞船。哎，我以为你不同意的，毕竟这要进行大量的基础研究，恐怕要花费不少的时间和钱。你以为我只是个商人啊？不错，我是，董事会也是，我们都是追求利益最大化，但这与光速飞船不矛盾啊。从政治上考虑，政府肯定会把主要力量投入到掩体工程和黑域上，光速飞船是留给企业的机会，我们努力参与掩体工程，用它利润的一部分研究光速飞船。哎，我是这样想的，关于基础研究，曲率驱动与黑域在基础理论部分可能是重合的，我们等着政府和世界科学院做完这一部分，然后自己再向曲率驱动方向发展。对，从现在开始，我们该着手建立星环科学院了。现在就要开始招募科学家，他们中间迷恋光速飞船的人很多，但在国家和国际项目中找不到太多的机会。目前局势已经不受控制，能去哪儿啊？神呐，救救我们！救救我们！怎么了？怎么突然有这么多窗口？窗口雪崩，看来出大事了。艾总，不好了，打击警报！怎么回事？太阳系预警系统的第一个观测单元不是刚启动吗？马上就发现了光粒。什么方向？什么距离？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我只知道是官方的警报吗？好像不是，但所有媒体都在疯传，肯定是真的。我们还是去发射港逃命吧。外面怎么了？全乱套了。我联系一下情报解读委员会主席。占线。试试行星防御理事会。喂，常女士。你们真的发现光粒了？也不能完全确定。1号观测单元确实观测到了重大的异常情况，但具体内容我也不知道。那联合国和舰队国际呢？他们怎么说？他们都没发出正式的黑暗森林打击警报，不过情况估计不太乐观。官方没发警报有2种可能：一是真的没事儿，2是光粒已经太近，没必要再发了。谢谢。网上的消息太多，我刚才看了一下，都在说光粒正沿着黄道面飞过来，只是方向和距离说什么的都有，有说需要1个月的，也有人说只剩几个小时了。现在就去咱们公司的星环号，它就停在太空基地。我算了一下，现在正好是木星冲日，开星环号过去大概要1个月。走运的话，咱们可以躲过太阳爆发。还来得及吗？那也总得做点什么，不能在这里等死啊！走，去树顶停车场。久等了。你回去拿什么了？激光步枪。你拿这个干什么？发射港一定挤破了头，谁知道会发生什么？去本市的太空发射港。指令收到。飞行车汇入一条浩浩荡荡的空中车流，在前方目的地的方向出现了10几根直插蓝天的白线，那是太空穿梭机的尾迹。程心从车内的信息窗口中看到一幅实时画面，是从太空中的近地轨道拍摄的。他看到无数条上升的白线在褐色的大陆上出现，不断延长，不断增多加密，仿佛地球正在长出白发。白线头部的小火团像一大片浮向太空的萤火虫，这是人类从地球最大规模的一次集体逃离。我看到咱们的穿梭机了，在这里降落。指令收到。跟我上舷梯。大家别哭，我正在想办法。哎，那边有群孩子，能稍微等等吗？去吧，我们要等发射位，队排的长着呢。
回事？你是他们的老师吗？我是。那架穿梭机是你们的吧？求求你救救孩子们吧！我们是太空夏令营的，本来就是要上同步轨道的，可是警报来了以后，他们不让我们登机，让别人上去了。那架穿梭机呢？已经起飞了，求求你们！哎，咱们带他们一起走吧。不行，只能带3个。可这架穿梭机能坐10几个人的，但星环号在最大加速状态下只能坐5个人，因为只有5个深海液舱位，多出来的人会被压成肉饼的。深海液舱位，这不是只有超大加速功率的恒星级飞船才会有的吗？星环号到底是艘什么船？好的，那就带3个吧。那你选3个吧。让我选，我怎么能？好，我来选。同学们听着，我出3道题，谁先答对，我们就带谁走。哎，他怎么可以这么直接？第一题，有一盏灯关着，1分钟时闪亮了一下，再过半分钟又闪亮一下，再过15秒再闪亮一下，以后就这样每过前面间隔时间的一半就闪亮一下。到2分钟时，灯闪亮了多少次？100次。不对。1000次。不对，好好想想。是无数次。你过来。好。站在我身后。不知道。第2道题，一根粗细不均匀的绳子，从一头点燃后烧完要用1个小时，如何用它来做15分钟的计时？注意，绳子是粗细不均的。绳子对折后从2头烧。你过来吧。啊，他怎么想那么快呢？只剩1个名额了。第3题，82、50、26，下一个数是什么？82、50、26，下一个数10。过来吧。程心，咱们走吧。谢谢。一切都和当时一样。强互作用力宇宙探测器3个编队已接近月球轨道，预计30秒后接触地面。怎么办？你们将为生存而战。我希望在座的每个人都在那最后的5000万人之中。希望你们能吃到粮食，而不是被粮食吃掉。怎么办？程心，快上来！这里好大，有这么多座位啊！孩子们，找座位坐好，我帮你们系安全带。谢谢阿姨。谢谢阿姨。程心，你也去坐好。别这样看我，我给了他们机会，要生存就得竞争。我知道。那就去做好。阿姨，他们在下面会死吗？我们每一个人一生下来都注定要死的，只是早晚而已。见鬼，怎么前面还排着29个？大家乖乖坐好，我们还在排队等待发射。阿姨，我听说穿梭机是可以在任何地方起飞的，为什么要排队呢？没错，原则上说，太空穿梭机可以在任何平坦的场地起飞，但起飞时，穿梭机的发动机会喷出超高温的等离子，那样会给周围带来危险，所以咱们必须等着勤务车把咱们拉到发射台上去。发射台下面有冷却池，还有导流槽，可以把等离子体导向安全的方向。现在全港有8个发射台，咱们前面还有29架穿梭机等待发射。每次发射完，发射台还要冷却10分钟才能再次使用。那还要等1个小时左右就能轮到我们了吧？差不多。谁来帮帮我们？要出人命了！这个人都在家，救救我！
现在的运力，1个星期之内只能把1%的地球人送入近地轨道，最后能去木星的，恐怕不到1/1000。我已经遥控飞车飞到发射场去了，有钱了不起吗？我走不了，谁也别想走，大家一起啊！遥控飞车，他们都疯了吗？阿姨，天上真的有好多空的飞车，这样下去，谁都走不了了。我有点害怕。没事的，孩子，都会好的。有一艘穿梭机在停泊区发射了。核聚变发动机喷出的等离子体的温度，是古代化学发动机喷出物温度的几10倍。如果在平坦的地面发射，半径30米内无人能够存活。穿梭机发射之后，许多黑点从烈焰出现的地方飞出，其中一个碰到附近一架穿梭机的顶部，在那里留下了一道黑印。那是一块烧焦的人体。人们似乎不敢相信眼前发生的事。只过了10几秒钟，又有一架穿梭机从停泊区起飞，这次距离诚心他们更近。轰鸣、火光和热浪让人群由僵滞陷入极度的狂乱。接下来，第3架、第4架，停泊区的穿梭机相继强行发射，团团烈焰中，焦黑的人体拖着烟火在空中横飞。停泊区变成了火葬场。好吧，你干什么？起飞！停下！看看咱们周围，这些穿梭机的尾部发动机都已经启动了。与其让他们先飞，还不如我们飞。不行，停下！为什么？因为下面有人。诚心，那样过不了多久，我们、他们还有地球就要一起变成碎片了。在这些碎片中，你能分清哪些是高尚的，哪些是卑鄙的？至少现在道德底线还在。我是星环公司的总裁，这架穿梭机的所有权是星环公司的，你也是公司的员工，我有权做这个决定。好吧，不看了，眼不见为净。谢谢。对了，你干嘛？你们都系好安全带。你去干什么？我们走不了，他们也别他妈的想走。只要给这些穿梭机的尾翼打一个洞，发射系统就会拒绝执行发射程序。1个、2个、3个、8个。谁干的？为什么不让我们走？他忘了关舱门了！打上他！上啊！快点啊！哎，干了什么？快回去！没事吧？外面全是烤肉味。阿姨，我们会死吗？我们会看到非常非常壮观的宇宙景象。是什么样子？反正是最壮观的。太阳将变成一团大焰火。然后呢？然后也没什么。什么都没了，能有什么？是吧？诚心，过来坐下吧。哎，对不起。
别放在心上，反正都是瞎忙活，最后结果都一样。很可能飞到木星之前我们就全完了，像这样省点心也好。不过冷静下来细想想，我感觉警报可能是假的。喂，程女士，你看新闻了吗？刚刚舰队国际和联合国已经联合发表声明，警报纯属误传，目前没有发现任何黑暗森林打击的迹象。什么？我又猜对了。太阳系警报系统发现了，实际上是……等外面稍稍平静一些，程心和 IAA 走出穿梭机，看到的景象如惨烈的战场，到处是烧焦的尸体，穿梭机群东倒西歪，前后共有9架穿梭机从停泊区强行发射。现在他们在天空中的尾迹还十分清晰，像划开的伤口一般。人群已不再狂躁，人们有的坐在发热的地上，有的呆立着，有的漫无目的的走动，似乎都搞不清眼前的一切究竟是噩梦还是现实。下一次的警报可能就是真的了。你跟我们到木星背面去吧，星环公司要在那里建掩体工程的太空城。你先告诉我，星环号是怎么回事？为什么会有深海翼舱位？这不是原来的星环号，是新建的一艘小型恒星级飞船。行星航行状态时可乘20人，恒星状态时乘5人。你也知道，恒星级飞船都装备着生态循环系统，这是董事会特地为你建造的，可以作为你在木星的办公地点。你在里面生活一辈子都是可以的。你们去木星吧，你乘星环号去，我不参与公司的具体事务，待在地球上就可以。你只是不想成为少数能活下来的人。我与几十亿人在一起，不管发生什么事情，如果同时发生在几十亿人身上，那就不再可怕了。程心，我很担心你，不是担心你和几十亿人一起死，我是怕你遇到比死更可怕的事。我已经遇到过了。如果向着光速飞船的理想走下去，你肯定还会遇到的。可你还经受得起吗？光速飞船，刚才的电话你也听到了，预警系统发现的东西恐怕不会再允许我们制造光速飞船了。有人正在偷偷造恒星级飞船，我们需要一个解释。反对4号5零号。现在征集前往拉格朗日点体验掩体防御效果的志愿者。程心，我替你报名志愿者了。你好，程心，我在你身边。韦德，给我你拥有的一切，为了你的理想，为了大写的人。